Hello， 大家好呀！没想到吧，我竟然是被桂花味、奶茅糖味、姐妹款这一款的首把。别管，就是想翻墙一下，别管，谁管我都没有用，老铁。这个弯盒制作过程还是如此的简单，如此的方便，如此的好看。配件比之前多了，然后铁质也改成了全拼的设计，包括奶茅糖纹和樱花纹都有850毫升大版本 Plus 版本的。Plus 版本呢，我已经玩过了，现在这个视频给大家玩一个小盒的，也非常好看，味道就像这个名字一样，桂花味。如果你喜欢奶茅糖纹或者喜欢樱花纹，这款你可以无脑下单了。它的底部是有黄色语言的，我觉得这个弯盒特别适合喜欢拍视频的友友们。这款白粉面真的很轻的好看。哎呦，我要强调一遍，这个号是纯用的小号，小号，小号。好了呀，我又来更新了，突发奇想，我觉得这个视角真的非常非常好看。今天玩的是芝士的爆纹榴莲，这个榴莲味真的绝了，味道特别特别重。打开那一刻，我直呼救命，我真的不知道哇。然后质地是我非常喜欢的那种顿顿的面粉感，很爱啊。这个语言也很好看，榴莲爱好者肯定是非常的爱，像我这种还是憋了吧。让我吃榴莲不如让我直接去 game over， 让我去试吧。想看什么类型的视频，或者想看我拍一些什么，可以把你们的想法或者注意发到评论区，我参考一下。想到就快要见到你，一瞬间开心个不停，记得划破了那片海，摘下了耳机我愿睡醒，一离开梦里会不会有你在的风景。 16 hours 有点长，时差总让我特别晕，想到就快要见到你，一瞬间开心个不停。Hello， 大家好呀！没想到吧，我竟然是被桂花味、奶茅糖味、姐妹款这一款的首把。别管，就是想翻墙一下，别管，谁管我都没有用，老铁。这个弯盒制作过程还是如此的简单，如此的方便，如此的好看。配件比之前多了，然后铁质也改成了全拼的设计，包括奶茅糖纹和樱花纹都有850毫升大版本 Plus 版本的。Plus 版本呢，我已经玩过了，现在这个视频给大家玩一个小盒的，也非常好看，味道就像这个名字一样，桂花味。如果你喜欢奶茅糖纹或者喜欢樱花纹，这款你可以无脑下单了。它的底部是有黄色语言的，我觉得这个弯盒特别适合喜欢拍视频的友友们。这款白粉面真的很轻的好看。哎呦，我要强调一遍，这个号是纯用的小号，小号，小号。我又在更新了，我今天更新的是不是特别勤奋？大爷就不能夸夸我吗？今天呢做的这个定制非常简单，就是 TY 加木工胶，无色，味道清新，胶水随意。哎呀我的妈呀，这个质感我真是太喜欢了，它做出来的质感真的很精细。老铁们，这个视频我要通知大家一件事情，别再来找我定制大蒜味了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我每次做这个我都要戴着口罩，老铁们真的别来找我了，我受不了了，我做不下去了。这周周末我会上一个大蒜味的一个加水，但没必要花这么多钱就是问一个大蒜味，真的很不值，老铁。其实我坦白了，我就是不想问，我已经做吐了。毕竟这个加水打包的时候还是阿姨装盒，我又不用装，反正臭的也不是我，我也不知道阿姨会不会喷我。
Hello， 大家好呀！今天呢，做了这个定制是让我自行打配的一个紫色葡萄味的水滩。我更新上个视频的时候，我看到评论有人说，能不能让我用普通话配一次音？我就纳闷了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会有这种错觉，我只能觉得我每次说的话都是普通话。行吧，我就答应了。那我就开始说普通话了啊！我没有给大家开玩笑，我真的非常认真，我也不是来搞笑的。这个水滩真的特别特别好玩，因为加了水片雪，所以它是一个雪糕水滩史莱姆，而且还可以起泡哟。有点别扭，我请一下嗓子啊。做出来之后的质感就真的嘎嘎棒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因为我们可以肉眼可见它的水片雪颗粒真的特别特别的大。老铁们，我只能尽力了，我只能有在感觉我说普通话的时候和我平常讲话真的是一模一样，所以我说的到底是不是普通话呀？我真的是服了，我真的很崩溃。Descriptive like an adjective. I got a vendetta against people who patented being negative when you should be getting after it. I got facts over tracks, this and that. Spitting slow, spitting fast. I could roast, I could gas. Think I'm okay at last, but I don't know if that can erase all the past and the pettiness. A reflection of the emptiness. Hilarious. Hello, 大家好呀，这是上次中秋介绍的那个新品，叫做枣核可乐饼。然后我忘记发视频介绍，现在给它补回来。小盒的呢会含100毫升的奶盖，1000毫升的会含200毫升的奶盖。这个奶盖呢，其实它就是妈叔质感的抱抱奶。我还是看到了这个图片才构思到这种款式的加水。如果大家把这个奶盖放到这个加水上面放几天的话，也会有一种衬底的效果。味道是可乐味，底角是一个比较厚实的加水，很好玩。我觉得家人们，我这一天都在收拾自己的行李，因为我要去外地上大学了。即将迎来我的是大学生活，大学可能就像一个小型社会吧，对我的大学生活又期待又害怕，真的很难受。现实当中呢，我是一个非常慢热、害怕交际、不愿意交朋友的一种人，因为我是属于那种只愿意和一两个朋友玩的那种人。所以我觉得到了大学之后，估计我得一个人孤单很久很久，甚至都很难找到饭打子。不过有时候还觉得一个人也是很好很不错的，毕竟大学可以随时随地的玩手机，想家想朋友的时候就拿出来手机和他们聊聊天。现在呢，我还是得放平心态，慢慢的去接受，希望我能遇见很多很多志同道合的朋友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龙 Sir， 今天呢，咱们这个视频是来玩成功龙的新品。我昨天的人是一整个震惊，是我啊！你活也是死，我震惊了，老铁，你敢相信这是阿龙做的你吗？我昨天的人是阿龙，你在搞什么啊？这个是阿龙的试饮品，它上面标注的是枪腿的起泡脚，我就寻思抱着试一试的态度回来吧。我的牙眼，我竟然没有想到这么的好玩，特别是起泡后，就是一整个非常爱的大动作，起泡量真的嘎嘎牛逼，嘎嘎牛逼，纹路也嘎嘎好看。就算是一个起泡废材，也能随手卷出一个非常好看的纹路。起完泡的质感属于那种非常非常奶油，就感觉像是在玩一坨奶油的感觉。名字叫做起司奶油小米，小脚还挺会起名字的，无语了。行，阿龙，我服了你了，保持下去，行不行？